大家好，我们的肺居于最高位，它在所有的脏腑之上，它的功能很多，除了保护其他脏器以外，它还可以宣发胃气，能维护我们的肌表，防御外邪。但是呢，我们这个肺很娇气，冷也不行，热也不行，干燥呢还不行，但是它又直接和外界接触，所以我们每个人都难免有的时候会受一点小毛病。如果外感燥邪或者是内伤火热，最容易损伤肺中的津液，严重的甚至能伤及肺络，就会出现像这个干咳少痰，或者有黏痰很难咳出来，还有可能就是痰中带血，甚至喘息的胸痛。遇到这些情况呢，我们要给它滋润肺的津液的方法。这个配方就是0020060，0020060。如果我们刚开始受到了寒凉，或者是受到了邪热，嗓子开始先疼，这个时候我们要马上的把这个嗓子疼调节好，把这个咳喘呢消灭在萌芽状态，别让它咳喘起来。如果我们嗓子疼不管它，有可能就由表及里，刚开始呢是在膀胱经跟肺上，后面它就直接的邪气就进入到脏器里边，就是说越来越严重。所以我们嗓子疼的时候，马上就要用到一个橡树配方，把这个体表的邪气给它排出去。用到的橡树配方是206050，再念一遍206050，或者呢你直接的就用200050也可以，两个配方哪个舒服用哪个。这个方法呢也适合感冒还没起来的时候，嗓子开始先疼，也可以用这个配方。我们有一期呢介绍了咳嗽起来怎么治疗，这一期我们进一步的给大家一个配方，就是我咳嗽已经3天以上了，这个咳嗽呀只要是超过了3天，就是伤到脾了。我们易经里边讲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，所以这个3就是代表一个时间点。如果我们是咳嗽3天以上还没好，吃药也不管用，那就是伤到脾了。我们不仅要调理肺，还要补脾，这样呢你这个咳嗽才能好。这个时候我们用到的八卦配方是82065070，我再念一遍82065070。有些朋友可能是平常肺寒的朋友，你就不要用上面这个配方，就用82065070。所以关于这个0的问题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不能多念一个，也不能少念一个，它非常关键。我再念一遍82065070，这个是肺有寒的朋友，当你咳喘的时候，在3天以上用这个配方。那么这个配方你用上之后，它可以迅速止咳。如果你认真默念1天就解决问题，但是我们好了以后也要连续的再念3天，就是巩固一下。下面再和朋友们分享一下这个哮喘顽症怎么办。患有这种顽症哮喘的病人呢，非常痛苦，许多儿童有这个症状，还有更多的老人也有这个症状。这个哮喘顽症呢，他躺不下，只要躺下就上不来气儿，就晚上成宿的得坐着。孩子小的呢，这个父母啊家人就得成宿的抱着。医院也没有什么好办法，实在你喘不过气儿来不行的话，就是为了给你减少痛苦呢，用这个雾化。这个里边的药啊大多都是激素，
能不用尽量不用。还有的哮喘呢，实在受不了的就打激素，打完了以后就好。它确实是能缓解喘，用上这个激素它为什么能好啊？就这个激素它不是治病的，它是调我们身体元气的，它把身体元气激发出来以后，让我们自己身体修复你这个病，是这么个原理。所以医院为什么喜欢用激素啊？就是他们所有治不了的病，比如说高烧将近40度，他们找不着原因，那他们就用激素，一用这个烧就能退下去。但是这个激素为什么不让大家用呢？如果你明白的话，你一定不会用的。因为它把我们的元气激发出来以后呢，我们的元气就透支了。元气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的寿命，我们生下来有多少元气，这个就是固定的，消耗没了呢，生命就没了。所以只要它把你元气激发出来，你就会减少寿命。所以我们大家要明白这一点。现在最有效的方法呢，一点副作用没有的，就是我们这个八卦相术疗法，只是说你有没有福报用的问题。这是宇宙的能量，跟我个人没有任何关系。那为什么医院它治不了这个哮喘呢？你像一些小孩子吧，他也是就喘的脸上的毛细血管都憋崩了，这脸上都是小红点儿，医院也没有辙。原因就在于呀，这个哮喘根子在肾，并不在肺，它是肾虚了，你怎么用消炎药它也补不上你这个肾虚。为什么说我们这个八卦配方就是个宝呢？肾它是气之根，肾虚了以后，气它就失去了摄纳，也就是说我们吸气的时候吸不进去。肾虚了以后它不纳气了，你这个气吸哪儿去啊？我们平常吸气是吸到肾里边的，并不是吸到肺里边。这个肾不纳气了，你这个气儿都接不上啊，你再加上你肺气又虚，这个时候心气儿也弱，一切都是肾这个根虚造成的。为什么心气儿也弱呢？就是我们肺呀，它主一身之气，它根子虽然在肾上，但是我们这个肺它管往全身布散阳气，肺朝百脉嘛。那你肺气虚了，你肾的根子也虚了，心就没有营养了。心失所养以后，你就会产生心悸。为什么好多的咳喘的人就是最后得一个肺心病？心悸以后你还是没有办法，它越来越弱，越来越弱，它最后呢就胸闷产生窒息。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我们赶紧的补这个根本，就补肾气，就是说我们当时就马上的让这个肾纳气。这个时候你能够把吸进去的养料吸到肾里边，你把肾你让它能纳气了，那么你吸这个空气的时候，里边有能量有养料，它就可以呢吸到肾里边，那么肾的根子起了变化，其他的脏器也会跟着好转。所以说肾是根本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用到这个相术配方2605000，我再念一遍2605000。如果我们咳喘的呀，嘴唇也紫了，指甲也紫了，这个就非常危险，这是气虚，不能鼓动血脉。那淤血呢就在内庭，它流动不动，它没有气，怎么流动啊？这个时候就会造成呼吸就不顺畅。这个时候呢，我用前面的那个广补肾气也不行，因为它整个的呼吸不顺畅了。你要想让它整个的呼吸顺畅起来，把这个淤血呢打开，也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呼吸困难的时候，我们用到的相术配方是87201650
4300。我再念一遍：8720-1650-4300。这个配方，只要让他专心的用心念，他会迅速的让病人呢把这个呼吸困难缓解过来，使病人呼吸顺畅。就这样的话，以免就造成危险呢。关于哮喘顽症上面这几个配方，大家一定要记清楚。关于这个哮喘顽症，它还有一些症状，大家可以参考这些症状呢，来判断你是不是适合用这个配方。比如说精血不足、心烦、不能入睡、痰呢特别黏、舌头也红、少苔，这些症状就是典型的由肾虚引起来的精亏血少导致的哮喘顽症。讲解一下配方的用法。所有的配方你要先试，如果感觉头痛、心脏不舒服、胃不舒服，出现这3种情况，就证明不适合你，你就放弃使用。如果感觉没什么事儿，你就可以拿个白纸，或者是说白色的橡皮膏，用蓝色的符号笔芯是粗一点的，给他把这个配方写上。在写之前，自己要默念到进入状态。什么叫进入状态呀？就是你念的，你的其他想法都没有了，或者是说都很少了，心里安静下来了，越静效果越好。在这个时候你再把这个配方写起来，那么这个写上的这个配方能量就大。写完以后就贴在后边脖子的大椎上，或者说你觉得贴皮肤上过敏不舒服的话，你就可以贴在这个衣服的领子上，横着贴，不要竖着贴，竖着贴滞气。还有就是可以装入衣服的口袋里边。如果是写在纸上，你装入口袋里边，要是注意的话，别给它折叠呀，弄褶啊，卷起来呀，这个都没有疗效了，要给它摊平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在默念橡树配方的时候，或者是说你身上装着橡树配方的时候，要离电子设备至少2-3米远，才能发挥它最大的功效。如果你手里边拿着手机，或者是说你兜里边装着配方，然后你又拿着手机看，这个没效果。因为手机它有磁场，我们念的这个橡树配方也是一种磁场，它俩互相干扰，明白吧？所以尽量的要离这个手机还有电脑啊 iPad 这一些电子设备尽量的放远一点。如果你和别的家人在一个床上睡，你要注意家人是不是有不良的反应。如果你在用配方，你放在了床上或者是贴在了身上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家人可能不舒服，那么不舒服的时候你又想治病，就要和家人分开睡，不要在一个床上。如果他没有不好的反应，那证明对他也有好处，就可以在一张床上睡。